小狗天生就会摔跤，一路过关斩将，最后还拿到了金腰带。本期力哥带来电影《罗素的疯狂》。罗素是一只住在宠物店里等待着被客人买走的小猎犬，虽然它有着一副可爱的脸蛋，但生性怯懦的它却总会在客人们抱起它的时候尿别人一身。也正因如此，在它的兄弟姐妹们都陆续被接到新家后，宠物店里也只剩下了它独身一只。随着时间的推移，罗素也长大了。在他1周岁生日这天，宠物店老板见迟迟都没有人愿意买走罗素，便想把他送去动物收容所。在得知此事后，罗素奋力反抗，一个飞天大跳就直接逃出了宠物店。跑着跑着，罗素就误打误撞地跑进了一家摔跤馆。恰巧此时擂台上还有一位摔跤手正在气势汹汹地等待着自己的对手上场。当然，他见到罗素后顿时心生不屑，随随便便地就将他抱了起来。但怎料罗素居然直接尿了他一脸，这让摔跤手瞬间就愤怒了，他当即就想冲过来一拳打死罗素，但却不曾想凭借着超强的弹跳力，罗素直接就跳过了他的肩头，还顺势掐住了他的喉咙。不多时，摔跤手就因为呼吸困难而晕死了过去。见状，观众席下的观众们瞬间就沸腾了。但就在裁判宣布罗素获得了胜利后不久，他就莫名其妙地晕倒了。醒来后，罗素发现自己正在被奈特一家围着，他们是这家摔跤馆创始人的后人。在商量过后，他们也决定要暂时收留这条创造了摔跤奇迹的狗。随后还有一只名叫汉克的猴子找上了罗素，他跟这家摔跤馆颇有渊源，也正是因为目睹了罗素昨晚在擂台上的精彩表现，他觉得罗素很具备成为一名摔跤手的潜质，便决定要对他展开魔鬼训练，而罗素也同意了。在经过了一系列的摔跤特训后，罗素也掌握了摔跤所需的各项技能，可以正式上场打比赛了。而他的第一位对手是一位极其恐怖的绷带怪人，刚上场罗素就落入了下风，他被绷带怪人抓起来疯狂转圈，还被用力地砸到了地上，导致他差点当场晕死。好在关键时刻，罗素咬住了绷带怪人身上露出了一条绷带，并将计就计地拉着那条绷带在场内跑了起来，这才总算是反败为胜，成功地将绷带怪人给绕晕了，最后也是拿下了比赛的胜利。但就在奈特准备要为罗素拿下首胜举办庆功宴时，忽然有个名叫米克的商人找上了他，他表示自己打算举办一场世界上最大规模的摔跤直播，还想请罗素来参加比赛。但因为奈特知道他曾和自己的爷爷有过恩怨，便婉拒了他想要合作的念头。但怎料就在不久后，就因为摔跤馆内的消防设施被相关部门检验为不合格，从而需要一大笔资金来修缮。不过刚接手摔跤馆的奈特并没有那么多钱，无奈之下他只能选择了跟米克合作，把罗素签约到了他的俱乐部旗下。而罗素也果真没有让米克失望，他一路披荆斩棘，没过多久就顺利击倒了不少的对手，还一度登上了摔跤周刊的封面，一时之间就成为了全球最炙手可热的狗狗。很快的，罗素便也冲进了总决赛，而他最后的对手是一位绰号叫做铁锤的金腰带持有者，他的体重大了罗素整整10个等级，但罗素对阵他也是没有显露出丝毫惧色，而且比赛一开场，罗素就凭借着其矫健的身姿咬住了铁锤的鞋带，然后让他摔了个大大的跟头。而后罗素也是一直处在了上风，但却不料就在关键时刻，铁锤居然突然识诈，他吹响了一根能发出尖锐噪音的高音频狗哨，瞬间就将罗素震得倒地不起，一直到裁判的倒计时结束，他都未能再次站起。就这样，罗素痛失冠军。但铁锤的卑鄙做法也是遭到了观众们的不耻，而在下台后，他也第一时间就找上了米克，并表示可以让他跟罗素打复活赛，因为现在肯定人人都想看他们再强强对决一次。而米克也意识到了这个商机，不过就在他准备跟奈特洽谈复活赛事宜时，奈特却突然表示他们不会再继续比下去了，因为他是不会让罗素继续去跟一个爱作弊的骗子比赛的。但他却不曾想，米克居然反手就掏出了一份合同，并表示罗素完全归他所有。原来这个奸诈的米克打从一开始就在签约合同上面做好了手脚，对此也无计可施的奈特只能心灰意冷地回到了摔跤馆。但在不久后，就有一位曾是罗素所待过的那家宠物店的店员找上了门来。原来在罗素要被送去动物收容所前，他就已经通过正规手续领养了他，所以按照法律，现在的罗素并不归米克所有。而后那名店员也将罗素的监护权转交给了奈特，只为要他带领着罗素去拾回属于他的荣耀。最终罗素也回到了复活赛的擂台上，并重新直面铁锤，而这一次也依旧是罗素率先占了上风。而铁锤见情况不妙，也是立马就掏出了高音频狗哨，打算故技重施。在他吹响了一阵噪音过后，罗素也如他预想的那样晕倒在地了。
然而就在他爬上了围绳，打算跳下去给罗素致命一击时，却不料他突然醒了过来，并在最后躲过了铁锤的泰山压顶，导致铁锤扑了个空，反倒还把自己给震晕了。就在裁判喊完倒计时后宣布罗素赢得冠军时，罗素才露出了耳朵底下的真相。原来他早就料到了在这次比赛中铁锤会再次利用狗哨作弊，便提前就在耳朵里塞上了两个耳塞。至此夺下金腰带后的罗素便和汉克以及奈特一家过上了每天都摔跤的快乐生活。有那么一只小狗，汪星人们为它癫狂，地球人们为它胆颤，无论物种高低，它只用实力说话。每一刻的疯狂，每一刻的荣耀，每一刻的实至名归，全都只属于它自己。它的名字就叫做罗素。那么今天到这啦，我是力哥，远走灯盏照亮你心。